兄弟们，我们蔚来新车提回来以后的第一件事啊，并不是着急去贴车衣。我们上车以后可以看到啊，蔚来所有的车型这个位置啊，它都是有一个这种很大的一个空调出风口，是直接裸露在外的。你像平时的话，一些手里的一些首饰啊，包括一些零食、一些衣物啊，如果说一不小心掉进去以后啊，大家想取出来那是相当的麻烦，需要把整个中控和屏幕全部拆掉。如果说不取出来啊，因为这个位置出风的嘛，所以说啊，每次开空调，那么它在里面都会产生一种非常严重的一个异响，非常烦人。所以推荐每个新提车的车友们啊，都去安装一款这种中控的硅胶保护罩。这种材质都是食品级的硅胶啊，不管是夏天开冷气还是冬天开暖风啊，都是没有任何的异味的。而且安装的时候啊，也不需要任何的背胶，我们直接对准原车的空调出风口啊，直接扣住就可以了。扣完以后啊，非常的牢固，不会脱落。打孔的设计啊，它也不会影响原车的空调出风口出风。东西不贵且非常好用啊，只需要用到一次啊，就可以为你节省大额的维修费用。蔚来全系车型都有，需要的车友们呢，可以到左脚按照自己的车型以及内饰颜色去选择啊。